怎么选呢？果断一点，直接去中间嘛。好，很好，古董商。哎呀，不管啊，那既然这样子的话，去管机械师肯定是管不到了，浪费时间。咱们干脆就抓古董商啊，你不抓抓他，指不定他有多好抓呢。哎，直接往这往前走。好，撞脸古董商，这个距离跑不掉的，直接 go， 来得及。哎嘿，然后往侧边走位来一刀，开局不到5秒钟就开到第一刀，这把太顺了。直接 go， 没 go 到，拉近距离。哎呀，哎呀，再 go， 减个速。我操！哎呀，我真的是气死了。开局头铁追古董商是吧？那只能这样子了。我操！此世纪短刀 go， 好，然后飞轮。哎，对，哼，博弈全胜，小子，跟我博弈。哟，来来来来来，操，沉不住气了，我怎么最近？我靠，这都没过半，带铁屁股了吧？我带了三狙镜啊，这都没过半，一刀，哎，这不震慑？我要气数了，来，再一刀，好，哎呀，受不了一点，拦截昆虫，放个夹子。你卡好，直接一勾，哎呀，这个判定勾，哎呀，没事，反正还是救不下来，还是救不下来。哎呀，我在犹豫什么呀？直接打了算了，早知道。哎呀，这个死昆虫！你，我操，完了，再勾，完了。找遗产吧，你们再动，直接传。我操，完了，完了，怎么开掉了？完了 ，shit， 完了，有耳鸣，但是找不到人了。完了，刚刚那边机子，大门那边机子，我听到的，有一点的进度了。坏了，不能浪费时间找这边的人了。坏了，得赶紧回去。来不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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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不及。我操，开了，开了。哎呀，放个机械师在外面修的是真快呀！哎，我操，这勾，哇，这勾到了，挺好挺好。哎，他踩我夹子了，来不来得及？来不来得及？他踩我夹子了。哎呦，这个传送不该摁的，我靠，他机子直接开掉了，完了，来不及了，估计来不来得及？来不及，我估计来不及了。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，他走到门口。哎呀，那个传送，哎呀，这个传送太蠢了，我操！哎呀，出门了。哎呀，还勾个儿子，去死！操！开局直接勾，续上吧。哟，舞女放盒子没有用，勾华美舞步中，好。嘿嘿嘿，你小子啊，居然敢当我面放盒子，这个距离可是够的。没事，这边我们记得补个夹子再走啊，先补夹子，没事不急。看他往哪走，往中推去。哎，你还敢放盒子？你还敢放盒子啊？哎，速溶喽，嘿嘿，还敢放盒子？哎呦，地下室。哎，我才发现现在有人拆我夹子，我都能听到声音了。哟，还敢修啊？还敢修？还敢修机啊？你小子，哎，完美。一刀，哎，打儿子，没事没事，不急不急。哎，现在有人踩我夹子和有人拆我夹子，我都能全图有声音，哎，这个不错。谁闪现？我操！勾！啊，算了，大差不差。闪现一击，你就说是不是闪现一击吧？你妈的，这闪现我真的是受不了一点，我操！以后再也不带闪现了。我操，这机子也太快了吧！我才刚抓的人，这机子就开了。哎呀，完了，还空钩了。哎，有人翻箱子，是这边吗？不是，也不是这边。哦哦，再小推，再小推，再小推，赶紧去看看。
哟，律师，哎，你小子，别躲了，看到了，石头缝啊，透露了你的那个紫色的袍子，嘿嘿嘿嘿嘿，跑，我操，跑这么快，算了，那就这样吧。要不直接修了算了，对，直接修了算了吧。OK， 直接开。那反正就剩一个人了，要找地窖还要干嘛的，多麻烦，我还不直接开了算了。然后慢慢的找地窖吧，反正就剩我一个了，来吧。战斗时间到。好，在我附近，看到了，提前把球捏好。走你，哎。那地窖的话，应该是在那边半场。骗他上去，好，我再下来，哎，往这儿走，应该是在桥这边吧，地窖。哎呦，没有，这儿没有地窖，那不会吧？不会是在我一开始修机的那个地方吧？我靠，兜兜转转又绕一圈，桥那边没有，中场也没有，那只能是这里了呀，你还能是哪里？啊，这也没有，那是哪里呀？起乌鸦了，哎，没刷地窖吗？你不可能，你就我们啊，在我背后，我听到声音了，有点近啊。随时准备好捏着球，一有红光就哎，一有红光就甩球。这边我看过了，明明没有啊！看好抬刀，准备抬刀飞轮，好，哎，地窖，我操，哇，这是谁扔的步将？投降速度就比我还快，我操！